要妹妹以后就交给你。好。你们要好好相处。妹妹不要那么强，强势的，什么事都要做。这样就是不一样的。要好好做事情，那就行。我会永远陪在他身边，好好保护他。好，要好好的吃家，要照顾长辈，还有要小小孩子嘛，叫我好好的教他。谢谢爸爸妈妈养我这么大。包容我的坏脾气。反正婚后我还是一样来在这里，不要赶我走。只要你乖乖的都 OK。今天我来接你了。